今天我们就来吃这些口香糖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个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还有一个小戒指，小恐龙的样式。还有一个小糖果哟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这个炫彩糖，把它拿下来。小公主们，你们吃过这个炫彩糖吗？吃过的把这边全部点亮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骰子糖果。小剪刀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。乳酸菌奶酪棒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汽车果冻。猜猜金色是什么？小猪佩奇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大汉堡。